陛下，陛下，秦洛，不是让人送你回养心殿了吗？识相的话，给本王滚回去，别坏了本王的雅兴。微臣欺辱皇后已是死罪，现在还敢出言辱朕，你就不怕朕诛你九族吗？陛下，话留余地。若上摄政王明天酒醒之后还记得此事，告知太后与你不利啊！诛我九族，就凭你，连皇位都没做过的无用傀儡，还敢在本王面前逞威风？我能让你做皇帝，你就做皇帝；让你做太监，你现在就立刻做太监！给老子滚开！你个猪篓！你敢打本王！明日早朝，本王和太后就贬你为废人。穿越而来，依旧无权无势，早晚得死。不如拉个垫背的，出口恶疾，不做傀儡皇帝，死也死得硬气，无愧列祖列宗。明日早朝，此刻朕还是皇帝，你就活不过明日。我的命真死够了！陛下若再弄事，太后定不会善罢甘休，到时我定会伤你性命。宿主重生，霸气万路，激活帝王系统，需要不断达成千扰任务，获取奖励，直至完成征服全球的帝王霸业。系统签到奖励，助朕完成帝王霸业。是的，请宿主为你的无上霸业掀开帷幕吧。果然是酒壮怂人胆，本宫一点拨利害关系，陛下就变回从前一样懦弱。秦洛，我要杀了你！明日我就禀告太后，我要杀了你！好啊，那朕的帝王霸业就从你开始吧。拖走！都完了，陛下，这可是太后的弟弟啊！首个签到任务，在金銮殿坐上龙椅，奖励获得武学大宗师修为。没事儿，朕明日会亲自去金銮殿。去了那金銮殿又如何？太后会相信你的请罪？难道会偏袒你吗？请罪？朕是去问罪。朕要把太后从朕的龙椅上给拉下来，让她知道这个皇宫谁才是主子。肃朝堂，立皇威，朕要做这大夏千古一帝。太后驾到！拜见太后。众臣平身。谢太后。陛下昨日酒后失态，出手伤了摄政王，今日摄政王坐席听政。皇帝如此行事，有失体统，想必将来也是治国无方，贻害社稷。今日朝政，哀家就要与各位谈谈废帝一事。这至尊之位，早就该换人了。太后所言极是，自陛下登基以来，各地灾情不断，恐怕惹怒了上苍，以示惩治啊。既然如此，不如改立摄政王为帝。摄政王德行双修，自有帝王之相，再合适不过。不可！尔等身为臣子，公开讨论废帝，形同谋反。朱将军是因为女儿嫁给了陛下当了皇后，害怕废帝失势，才出言反对的吧？苏将军身为三朝元老，理应心系天下，不可贪图一己之私。秦洛啊，秦洛，你又何苦因我生了至尊之悔？这下是彻底没有翻盘的机会了。你们，老臣忠心耿耿，日月可见。苏将军，废帝一事需要的是群臣表决，如果你一人反对的话，那么我们大家也只能依照太后的旨意了。堂下还有人反对？如果没人反对的话，那就朕反对。
秦洛，谁让你来？本宫不是说早朝不需要你来吗？注意你的称呼，朕是皇帝，秦领百官，没有朕，这也不叫做朝堂。皇帝，哈哈，今日之后就不是了。如今百臣达成共识，即是将你废除。想当年，先帝在乱军之中将你救下，破例册封为贵妃。朕的母亲也对你百般照顾，视为亲生姐妹，才让你在这后宫有立足之地。没想到，现如今你敢谋权篡位，妄言废帝！你，朕很好奇，是谁给你的胆子，坐在朕的龙椅之上？哎呀，秦洛，太猖狂了！朕是天子，谁敢忤逆朕，等同谋反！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武学大宗师修为。皇帝，冒失闯进金銮殿，你还口无遮拦，你打了太后，真是大逆不道！你把皇帝爷们椅子丢尽了你！烦了，本以为陛下昨夜只是酒后胡话，没想到却真来金銮殿和太后告上，这下太后绝不会轻易饶他。皇帝无兵无权，你还这么嚣张？我看你嫌自己的命太长了吧？谁说不是呢？惹恼了太后，不仅地位不保，这下我看你性命堪忧啊！皇帝还不赶紧磕头跪下，祈求太后的原谅！你一个宦官，敢让朕下跪？咱家可是宦官之首，又是太后的亲信，咱家的话当然就是太后的旨意。哼，太后，朕记得太祖建国之时可立下祖训，宦官阉党后宫女人，二者皆不可参政。如今你坐上龙椅，身边宦官又因为你的支持要逼朕下跪，这似乎是死罪啊！皇帝，再如何？好说，就让这百官评评，朕方才所言是对还是不对？对呀，皇帝所言的确属实啊！皇帝，微臣倒是想劝您一句，您现在无兵无权，若无人认您这皇帝，只怕也当不了这个皇帝。完了，秦洛这突然的行为根本吓不住他。皇室威严都已尽失，这种等级的威吓不过是引火烧身，已然没有作用了。皇帝，你可听到了？这满朝文武有谁站在你这一边？识相的话，赶紧滚下来，否则以咱家5到8品的实力，到时候动起手来可就没轻没重了。8品。又如何？朕肃清朝堂，就从这个祸乱金銮殿的太监开始。现在谁赞成，谁反对呀？皇帝，你竟然真的杀了高公公！高公公乃是5到8品的强者，又是太后的红人，皇帝你竟然真敢动手杀了高公公，你好大的胆子！说斩居然真的斩了，这竟是趁高公公一时大意，要不怎么可能得手的吗？这皇帝，你趁高公公不备，当堂动手杀他于金銮殿，这简直是暴君所为！皇上报喜杀人，如此心狠手辣，放任下去，恐怕后患无穷。就算现在一时情急被逼疯了，也不能再忍，你想办法解决他。皇帝，眼里还有王法吗？若今日之事传了出去，这天下之人就会觉得我大夏出了一位暴君。王法，朕就是王法。
从明日起，朕让谁说话，谁才能说话；朕让谁下跪，谁便不能抬头。希望尔等能够明白，到底谁才是真正的主子。退朝！今日之事不会就这么算。皇帝，请给我等着！皇帝恐怕明日活不成了。没错，今日太后没料到皇帝会突然上朝，等太后回去筹划好，那可就没人能保皇帝了。陛下今日惹怒太后，与太后翻脸，明日必死无疑。翻脸又如何？朕早已不是当初那个傀儡。这么多年，我做了这么多的布局，拉拢少数官员，为我父亲招兵买马，开始积攒实力，想徐徐图之，全被你这冲动毁于一旦。首个签到任务达成，激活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在太后寝宫卧睡一夜，奖励紫禁城3万禁军兵权。皇后无忧，朕自有办法。陛下被架空大权，能有什么办法？还是先考虑一下自身安危，不必撒谎安慰本宫。朕可保证，今夜之后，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答案。只要拿到这禁军兵权，我就能彻底逆转乾坤。交代你们的事情，可都办好？禀公主，都办好了。那便好。现在大夏已经牢牢掌握在本宫的手中，只要明天除掉那个傀儡皇帝，大夏便是本宫的大夏。贸然除掉皇帝，会不会对我们的谋划有影响？影响？谁会在乎那狗皇帝的死亡？朝廷腐败，重臣被本宫收买，藩王势大，军队为本宫所用，士族掌权，书生报国无门，灾情不断，百姓怨声载道。再加上那傀儡皇帝一死，大夏只会乱上加乱。届时，我们莫西廷长驱直入，踏破中原，取而代之。果然，非我族类，其心必异。既然一切已经部署妥当，属下这就回去禀报莫西大王。朕还未见地主之谊呢，别着急走啊！朕还未见地主之谊呢，别着急走啊！皇子，你怎么会在这里？朕原本是想就今日废帝之事前来问罪太后，没想到却突然撞见太后私通外敌，可谓是罪加一等。你一个人来找本宫治罪，简直就是可笑。哦，太后不认罪，方才你们所言，朕是全都听到。听到又能如何？死人可是不会把秘密泄露出去的。太后，你是想要弑君吗？本宫本想明日动手，没想到你今夜自己闯了进来，自寻死路。就凭这几个区区的密探，也妄想能拿下朕？哼，真是井底之蛙。本宫身边的密探，个个都是5到7品以上的高手，叶无命更是5到9品的强者。若不是你刚才偷袭，杀人如同杀狗一般轻而易举。强者在朕眼里，他们不过就是一群杂鱼，连朕的一根汗毛都碰不到。高公公的下场，就是他们的下场。皇帝少在本宫面前托大，高公公的是心地大，才会让你有机可乘。这次可不会让你侥幸活下。既然如此，朕不介意再多杀你几条走狗，好让你看看朕真正的实力。死到临头还在嘴硬，叶无，本宫杀了他。是，不知死活。杀！
怎么会这样？他们都是莫西1等1的高手，哪怕100万禁军来了，也不是敌手。你竟然……朕说过，与朕为敌，无论是谁，都是死路一条，包括你，太后。通敌叛国，明日朕上朝便将你治罪，你在劫难逃。在劫难逃，秦乐，你以为你坐上了龙椅，文武百官就能听你套领？既然密谋被你听见，那你不妨猜猜，藩王军队为本宫所有，是哪路藩王？朝中重臣被本宫收买，又是哪些重臣？秦乐，你不过就是个待宰羔羊，任人摆布。现在任人摆布的是你，魏嫣然，你私通外敌，朕可先斩后奏。哪怕是朕现在把你贬为废人，供朕享乐，也无人能救你。至于现在，哼，太后，谢甲。你说什么？本宫凤仪天下，就算本宫不是你的亲生母亲，你也不谢甲。秦洛，你就算得到本宫的身子，又能怎样？一切依旧尽在本宫的掌握之中。你有本事就杀了我，看看国家会乱成……谢甲。在线。在线。现在。你闪开！什么？朕让你闪开！哼！今晚朕就在这住下了。太后，出去吧。出去！这是本宫的情况，你住在这儿，那本宫去哪？出去！朕最后说一次。恭喜宿主签到太后寝宫，待今夜卧睡1宿，明日即可获得紫禁城3万禁军兵权。太后，既然你这么自信，朕就让你亲眼看看，明日朕如何将尔等一网打尽，跪下来求朕宽恕。秦洛，你竟敢如此羞辱本宫！等明日早朝，便将你处置而后快。就怎么，今日早朝还未开始，是无事可奏吗？皇帝，太后未曾到殿，我看还是再等等吧。万一有要事不好决断，还需听听太后的意见。荒唐！陛下为天下共主，有何事不能下旨决断？若本宫决心废帝，皇帝他还能下旨吗？臣等恭迎太后。众臣平身。谢太后。太后，废帝一事昨日已有定论，你再三提起，究竟是何居心？不错，陛下已经坐回皇位，百官臣服，众望所归。哼！众望所归？他昨日在大殿动手伤人，简直就是暴君的行为。大臣只不过是被威吓，一时所迫，不得人心。哦，不得人心？难道摄政王以为这朝中的重臣都是以太后为尊的？那是当然。如今我已命3万禁军包围紫禁城，而你徒兵无权，谁又会站在你那边呢？什么？禁军围城？太后，只是要逼宫谋反吗？哼，逼宫又如何？本宫今日定要废了这傀儡皇帝。好，既然如此，那朕要看看这朝中人是有多少支持太后，又有多少人是忠于朕的。陛下，
支持太后的人就往他那边站。好，皇帝，你看清楚，这大夏究竟是谁说了算？陛下，太后掌控朝廷已久，又用利益笼络人心，更何况现在外面还有3万禁军围城，形势所迫，你和他秘书无疑。无妨，朕倒要看看这朝中究竟有多少是太后的人。陛下太冲动了，我们受制于太后，本应徐徐图之，现在先捉，无异于是在以卵击石。陛下太过年轻，意气用事，正中太后的激将之法。罢了，唇亡齿寒，要死就一块死。这皇后倒是忠心啊！皇帝才疏学浅，一无长处，而太后聪慧过人，母仪天下，怎么选择再清楚不过了吧？没错，太后继续垂帘听政，匡扶大夏，这才是民心所向啊！识时务者为俊杰，诸位大人选得不错呀。看清楚了吧，皇帝，你还有何话说？你们都站好队了是吧？待会儿要换，可都来不及了。哼，垂死挣扎，就算你现在跪下来跟我磕头，都不会有人站在你的那边。朕只是最后确认一次，免得待会儿误伤无辜。死到临头还不忘给哀家找乐子。放心吧，皇帝，除了2个苏家的蠢货，还有几位前朝的老骨头站在你身边，不会再有其他人枉死了。4大禁卫统领。来的正好，现在殿内殿外都是本宫的人，皇帝，你拿什么跟本宫斗啊？恭喜太后，从今天起，您就是大夏真正的掌权人。恭喜太后！哼，果然都是以丘之貉，狼狈为奸。陛下，现在太后率3万禁军逼宫，朝中大臣又都站在他那边，您还是别逞强了，就将手中大权交出去，向他服软吧。陛下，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现如今还是保命要紧呀，陛下。看到了吗，皇帝，你始终只能做本宫的一介傀儡，还不赶紧跪下求饶！只要陛下向他求饶，他定会念在皇室血脉需要继承的份上，不会伤害陛下的。哼，朕向他们求情，还不如让他们好好想想，要给朕磕几个响头，朕才会留他们全尸。还在虚张声势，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今日本宫就要把你赶出金銮殿，再斩下你的首级，挂在朱雀门外，看看到底还有谁不服本宫。哼4位统领，给本宫把皇帝拿下！还愣着干什么？动手啊！哼，既然大家都站好了队，那就结束这场闹剧吧。给我杀！是。救命！救命啊！住手！住手！都给本宫住手！住手！怎么回事？这不可能！禁卫军怎么会不听太后的指挥？难怪刚才陛下一直如此自信。
陛下，臣知错，请陛下饶命啊！好了，别杀了。谢陛下。把这些人全部给朕带到午门，判处谋乱之刑。待午时一到，全部斩首，以儆效尤。是，请陛下收回成命啊！大胆！皇帝，殿中的百位大臣都是国家的栋梁之才，手握天下秘密，怎么能说杀就杀？国家栋梁，他们公然与太后你逼宫谋反，朕为何不能杀？谋反？他们不过是想选择一位明君来治理大夏，才会站到本宫这边。而你独断专行，滥杀无度，暴君何也？陛下，太后说的对，我和同僚一心为国，从未有过私心，没想到竟招来杀身之祸。简直是黑白颠倒，混淆视听。你们利用职务之便徇私枉法，贪赃，别以为朕不知道。皇帝，说话可要讲究证据，没证据你说杀就杀，以后还有谁敢来做官？陛下，在场的朝臣都是出身世家，与天下世子关系密切，若是没有十足的证据，贸然动手的话，恐怕天下世子会以朝廷为耻，到时候会使大夏动乱呢。陛下，微臣从未贪污受贿，连所提拔郡下官员也都兢兢业业，忠于本分呐！陛下，陛下，若执意冤杀在朝重臣，我大夏将来定无人可用，也会引发各地暴乱呢！陛下，好啊，他们在威胁朕，能让朕无人可用。听到了吗？这些人，就算你是皇帝，杀不得。陛下，莫要听他们混淆是非。皇后，难道你想让天下人都说皇帝是位暴君吗？明日将召开10年一度的鸿儒大会，就在京城召开。届时天下群贤毕至，讨论治国方案，有能者不在少数。若陛下亲临，礼贤下士，定能招揽不少人才，代替这帮国之蛀虫。任务：前往鸿儒大会，登上大师台，奖励获得天下第一情报机构6扇门。皇帝就算去了又如何？书生大儒最恨的就是专横跋扈的暴君。如果他妄杀朝廷命官，自然是不会有人服他。加上他根本就不懂治国之策，恐怕呀，只会在鸿儒大会上闹出笑话。你不懂治国之策，哼！好，明天朕就让太后看看朕是如何说服那些人才，让他们心悦诚服，主动报效国家。陛下，鸿儒大会可不像酒宴那样能趁酒劲儿大放厥词啊。是啊，陛下，若无真才实学，去了只会自取其辱。皇帝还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就凭你也想舌战群儒？倘若朕做到，那太后又当如何呀？陛下，现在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若是你真能服众，本宫从此不再干涉朝政。可若是你做不到，即刻退位，如何？好，一言为定。不行，陛下你……哎，皇后，皇帝的话一言九鼎，岂能轻易反悔呢？陛下太冲动了，难道看不出太后的激将法吗？朕是在将计就计，只要在鸿儒大会上说服众人，朕不仅能招到人才，还能罢黜这些贪官，再加上太后不再干政，简直是一石三鸟。我是皇后，刚刚你不也是在建议朕去参加鸿儒大会吗？陛下，臣妾只是让你礼贤下士，招揽人才，不是让陛下闹笑话的。陛下肚子里有多少墨水，我还不清楚吗？哦，朕是什么身份？人才还需要自己去求。好了，朕心意已决，今日之事暂且作罢。但明日朕要百官悉数到场，作为朕和太后赌约的见证。臣等领命。哼，夜郎自大。明日本宫倒要看看你如何在鸿儒大会上丢脸。禁军撤下，退朝。是。
参见太后。明日鸿儒大会，让你们安排的事情都安排妥了吗？太后放心，明日定会让大儒们将皇帝对得哑口无言。只要皇帝在众人面前颜面扫地，便会大失人心，坐实他好杀无德的名头。没错，皇帝虽手握兵权，但有勇无谋，在天下人的眼中，他就是一个暴君。好，这次在众目睽睽之下，本宫定要将那皇帝拉下马。上前，来人应道。今年大会怎么这么多人呢？连朝廷大臣都来了。你不知道吗？皇帝说要在今天舌战群儒，商讨治国之策。什么？那个傀儡皇帝也要来？听说他一次早操没上过，还懂得怎么治国呢？可不是嘛！所以今日上到王公贵族，下到黎民百姓，都挤破头了想来参加热闹。看热闹，恐怕会看笑话吧？哎，看大师台，那是庄夫子。我认识庄夫子，他可是才高八斗、学富五车的巨儒啊！今日能请来庄夫子授课，真乃是我学院之荣，大夏之幸啊！毕竟这鸿儒书院的大师台，犹如天下读书人心中的圣坛，唯有学识渊博之人才能登台授课呀！还要感谢两位大人给老夫机会，与皇帝一辩时政。皇帝小儿不学无术，而以诸位之才，今日定能将他说的理屈词穷，无言可对。看来今日之后，庄夫子和诸位大儒们就要名扬四海，再遇天下了。皇帝陛下，太后娘娘驾到。看到没？以庄先生的学识跟身份，连太后都礼让3分。就是，哎，你看皇帝，见了夫子为何不拜？难道陛下是对天下读书人不敬吗？哼！儒家重礼，身为大人，你们难道不明白？除了朕，谁都不配站在这高位之上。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6扇门情报机构，片刻可知天下事。没想到这个皇帝竟如此傲慢少礼，无比不堪。就是还辩论治国，我看就是个蛮横不讲理的暴君。皇帝，庄夫子可是天下读书人敬重的大儒，学问高深，被称为天下师者。你竟敢如此的无礼，还不从大师台上给我下来！天下师者，何以见得他的知识就要比朕的渊博？书中有云：“能者为师。”以朕的才华，才有资格站在大师台上，万人敬仰。荒谬！老夫读书几十载，而陛下年纪轻轻，竟然想在学识上赢过老夫吗？没错，朕今日来这书院，就是要一辩这治国之道。那好，既然陛下如此自负，大会即刻开始。哼，且慢，待朕下一道口谕。陛下，便是这名单上的人，去吧。是。怎么，皇帝这是怕了吗？要出去另请高人了？嗨，也对，毕竟陛下才疏学浅，单凭自己如何辩得过庄夫子嘛？啊！刚刚还说的这么的威风，现在还要去搬救兵？皇帝，别忘了昨日的赌约，你若不是亲自上场，便算你输了。以朕之才，何须他人相助？
如此之言，为何陛下若有真才实学，登基至今碌碌无为呢？早前是太后独揽大权，何来朕碌碌无为一说？太后心系天下，垂帘听政理所应当，不然靠谁治理天下？当然是朕。北境匈奴入侵，掳掠百姓，南蛮部落势大，频频造反，而江南洪水泛滥，水淹千里。西域荒漠严重，风沙肆虐，晋军军饷不足，国库告急。更有中原各路藩王拥兵自重，不听朝廷调遣。大夏正是内外交奔，人心不稳。说的是啊。综上所述，陛下能否告知大众，天下该如何治理？长篇大论，果然是有备而来。这些难题连本相都毫无头绪，他一个傀儡皇帝怎么会有办法？哎呀，这大夏积弊已久，牵一发而动全身，贸然行动，只会动摇国之根本呀！出题谁不会啊？庄夫子既然知道大夏的难题，那你有解决之法吗？诸位大臣啊！诬陷的是质问陛下，而陛下反问其他人，看来陛下是答不上来了。别说这傀儡皇帝了，哪怕是大儒们，恐怕也想不出对策。当然，若是有人想到办法，大夏国力何必衰退至此？就是啊。明白了吧，皇帝？这大夏国不是你能治理好的。皇帝，你若是讲不上来治国之法，就应该按照会让交出。在此之前，陛下还是从大石台上下来，你还没资格站在这里。满朝文武和天下才子都束手无策，更别说是陛下。看来今日陛下真的要被废掉。请太后下旨，废除皇帝。我造！朕何曾说过没有治国之法？哼，你有办法？哼，他刚刚还反问众人，能有什么办法？朕刚才不过是想看看，尔等是不是真的一群酒囊饭袋？哼！果然不出所料，国家大事，攘外必先安内。对内，江南水淹，需兴修水利，开仓放粮；西域沙化，则退牧还草，丰田育苗。军需告急，则派兵屯田，自给自足。此以可安民心。对外，可派使臣与北境匈奴商谈，互市获利，各取所需。派学者向南蛮部落教书，育人识字，开化民风。同时，两边大军压境威吓，软硬兼施，待大夏休养生息后，再一举平定。好，有理有据。没想到陛下能如此深谋远虑，过去竟然是我想瞧他。至于各路藩王，则可颁布推恩令，让藩王之子可继承其土地、军队、财产。如此一来，他们便自相争斗，日渐式微。朕以此为国策根本，谁有异议？庄夫子，朕的回答你可有反驳？老夫无话可说。如此治国，大夏复兴指日可待。陛下圣明。陛下圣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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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部队，兴修水利，开仓放粮，派出大军，样样哪个不需要钱粮？如今国库空虚，
老臣身为户部尚书，最清楚不过。大夏现如今何来如此多的钱粮？若有钱财，本相何须无法出谋划策，为国分忧啊！我操！皇帝没有钱粮，任何事情都是纸上谈兵。如此不求实际、高谈阔论，算不得真才实学。大臣们言之有理，大夏如今国力软弱，拿什么钱粮去实施皇帝那些措施？对呀，无钱无粮才是大夏的燃眉之急。若不解决，什么国策都是无稽之谈。哼，几句夸夸其谈，现行就将众人给骗了。不就是没钱没粮吗？抄家不就有了吗？抄家？抄家？这……哈哈哈哈哈！抄家，这么愚蠢的方法，亏你还想得出来！你一个久居深宫的傀儡皇帝，根本不知世事，凭什么抄？拿什么抄？皇帝，你难道想当着天下学士的面胡作非为吗？胡作非为？朕今日抄家，自然抄的让你们明明白白。陛下，都查清楚了。他们是朕的鹰犬，天下第一情报机构六扇门。六扇门？本宫怎么没听说过？皇帝，你少在那里装神弄鬼了！一个情报机构有个屁用！你说的这些治国之策，到头来不还是纸上谈兵？你的钱呢？粮呢？想必陛下先前挥霍无度，贪图享乐，才导致国库如此空虚吧？胡扯！分明是你们这些官员，经当年私贪污受贿，才将大夏国库全部掏空。皇后娘娘，说话可得有证据。之前陛下就是这般胡言乱语，最后还是不了了之了。是啊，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如此一来，弄得人心惶惶，何人再敢做官？秦洛，就算你的治国方略能让天下士子认同，又有何用？在场众臣都是本宫的人，没有本宫命令，你又无钱无粮，谁愿意给你办事？要证据是吧？朕就念给你听。户部尚书吕威上任以来，抢夺民屋3000件，侵吞良田10万亩，同时创办妓院、赌坊、地下钱庄等不法生意，多次私吞赈灾粮食，暗中受贿约60多万两。其中涉事官员包括江州太守、云中太守等多郡高官。现从家中发现夹墙中藏有纹银总计850万3312两。陛下饶命！陛下饶命！陛下饶命！这怎么可能？皇帝就要在这里栽赃朝廷命官。栽赃，这些是朕令六扇门所查出来的证据抄本，包括人证、口供、备战地契、妓院、赌坊的资产署名。竟是真的！这些贪污证据详细到时间、地点都有。如此主官，实为大夏蛀虫！太后，太后，你救我啊！太后，太后，还没完呢！哼！丞相赵高抢夺民屋1000件，侵吞良田20万亩，在科举考试中与富家子弟勾结，受贿作弊，现从家中查出总计733.7720两白银。工部侍郎李群侵占良田8万亩，在修建黄江大坝和江南水利中偷工减料，以权谋私，现从家中查出总计422.1100两白银。还有你，道貌岸然的庄夫子，天下师承，简直笑话！庄夫子以开办学社之名，联合地方豪强，强占房屋和良田，强抢民女80余人。
甚至与户部尚书吕威的那些青楼、毒方、地下钱庄，你也有份啊！家中查出总计600万两白银，包括这次的鸿儒大会，也是你收了赵高和吕威的银钱，故意刁难朕，以为朕查不出来是吗？陛下饶命啊！陛下饶命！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没想到啊，庄夫子竟和贪官污吏是一丘之貉！既然如此相救，这是我为人师，陛下我为人师啊！陛下，老夫知错了。来人，将这罪状上所有的人按照律例拉出去，全部抄家，资产全部充入国库。皇帝，太后，现在这治国的钱粮不就到了？太后，现在的这些钱粮够了吧？按照约定，太后以后不再干涉朝政。来人，把他们全部给我带走。是。陛下，陛下饶命！陛下饶命！陛下，陛下，陛下！今日，朕以治国之道辩银庄夫子，查处贪官污吏，抄家充公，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复兴大夏，建造一个太平盛世。这大师台是能者为师，而朝廷上的官职也是能者居之。朕严惩的那些国之蛀虫所空出来的官职，从现在开始就从这鸿儒书院中选拔。凡是通过考核者，一律录用为官。陛下万岁！万岁啊！陛下万岁！我万岁！万岁！万岁！恭喜宿主完成特殊任务，罢黜百官，开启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前往泰山举行封禅仪式，奖励获得帝王龙器。恭喜陛下，大功告成。不着急庆贺，朕还有一事要做。何事啊？现今大夏内忧外患，国力疲惫，正值民心动摇之时。好在有朕继承了先帝之制，斩奸宦，除贪官，肃清朝堂，任用贤能。朕决意效仿先贤，则及时在泰山举办封禅大典，请天地共鉴，邀日月为证，令鬼神共听之，彰显朕之功德。顺势一表，朕将振兴大夏的决心。什么？陛下要封禅？什么？陛下要封禅？我没听错吧，皇帝？你要给自己封禅？为何不可？简直荒谬！封禅大典一直都是开创太平盛世的明君才有资格举办，他们无疑不是功高德厚、拥有丰功伟绩之人，而你毫无建树，既然自命不凡，认为自己可以前往泰山进行封禅。陛下虽然现在清除太后一部分势力，重夺大权，不再是傀儡皇帝，可现在封禅实在是操之过急，恐怕会沦为天下人笑柄啊！陛下寸功未立，贸然封禅，若无天降祥瑞，恐怕大夏会民心不稳，山河动荡啊！不错，泰山封禅还要召集他国使者前来，如若无法证明您是一代明君，闹出笑话，这无异于断送我大夏国运，自绝生怒啊！如此一来，不仅国内各路藩王蠢蠢欲动，就连周边邻国也会大军压境，共同谋划商量如何瓜分我大夏，还请陛下三思。陛下三思！陛下，你们是如何觉得朕不配做一个千古一帝、一代明君的？不过是刚刚扳回一局，没想到皇帝立马得意忘形，想举办封禅大典。好，真是无异于自投罗网。本宫就顺你的心意，把事情闹大，届时看你怎么收场。好，既然皇帝想进行封禅，那本宫也帮你昭告天下，引万国来朝。出行那日，也会提前为你备好千城万骑，一路散播，直至抵达泰山，让天下人共沾盛况。太后你如此煽风点火，究竟是何居心？告辞，皇后，还没轮到你能同本宫这般说话。皇后，封禅可是陛下自己提的，这众人都听在耳里了。如今他要是反悔，
那岂不是让天下人都觉得是陛下心虚，承认自己是个昏君吗？胡说！你们如此拱火，才让陛下骑虎难下。皇后，你还真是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啊！难道说你认为皇帝德不配位，不配参加封禅大典？简直是胡扯！本宫只是认为现在时机还未到。行了，朕心意已决，明日便启程出发泰山，举行封禅大典。哼！哎呀，太后，你真的要让皇帝去泰山封禅吗？怎么？难道你认为会天降祥瑞，助皇帝封禅成功？当然不会了，就凭他，只会让天下人贻笑大方罢了。既然如此，那我们更要为皇帝做好宣传，引起所有士族、藩王甚至各国的关注。到时候封禅失败的消息一旦传出，便证明他秦洛根本没有资格坐在这龙椅上。届时民心不稳，各方势力离心离德，任谁都会想来争夺大夏皇帝之位。如此一来，这天下就会大乱，我们都不用动手，整个大夏国就会土崩瓦裂。到时候，我再去联系莫西大王，一举入侵中原。去吧，把消息散播开来，定要让天下人都知道，皇帝将在泰山封禅。好，等等，先传书给武威王魏康，让他早做准备。明白，我这就去通知三弟。如今他兵强马壮，足有30万部众，实力是藩王当中首屈一指，保证万无一失。什么？大夏皇帝要去泰山封禅，这人来召唤参加大典的使者。哼！大夏国虽当初是万国之主，有真龙气运庇护，但10几年前找我们匈奴南蛮漠西各族联合讨伐，他已是奄奄一息。如今我等实力刚刚恢复，他中原却依旧百废待兴。他如此大动干戈，无异于自寻死路。那我们还要不要派人参加他的封禅大典？当然要参加呀！现在就派公主过去。如果皇帝封禅失败，就让公主千里传信回来。我会率边境10万铁骑大破中原。是，参与。中原那个乳臭未干的小皇帝，居然敢去泰山封禅！是啊，大王，听说那个阵仗还搞得不小嘞。无能的帝王只会在这里装腔作势。传令下去，派出使者参加。如见大夏皇帝封禅失败，速速回来告知于我。到时候咱们攻破南方诸城，一起大块吃肉，大碗喝酒。哈哈，好嘞，大王，走。没想到皇帝小如此妄自尊大，看来用不了多久，皇帝就会失势。我等姐弟3人就能取而代之。啊，王爷，我们动手了吗？没错，天下即将大乱，全都是因为那个傀儡皇帝自作聪明，自以为在朝堂上掌握了点权力，就目空一切。哼，实在可笑。封禅大典，我看是皇帝的退位大典。什么？本将军前脚才来北京驻守，陛下就要去泰山封禅，荒唐！太荒唐了！皇后没有阻止吗？皇后娘娘劝过陛下，但陛下一意孤行，现在恐怕已在大张旗鼓前往泰山的路上。10万匈奴陈兵边境，陛下一旦封禅失败，我们必将趁势入侵，到时候大夏深陷战乱，生灵涂炭。
今日大典，外国使节几乎悉数到场，都是来看笑话的吧？是啊，陛下徒步周边邻国，虎视眈眈，好大喜功。既然也来泰山封禅，哼，恐怕今日不仅丢尽皇家颜面，而且连大夏国运也要葬送啊！今日朕亲登泰山，俯瞰九州大地，一表恢宏雄心。在此立誓，必将开疆扩土，扫平四夷，定武大夏，万世基业。哼，真是大言不惭。过去大夏都是除了天可汗才在泰山封禅，没想到如今一个乳臭未干的皇帝也敢随意封禅。没错，如今这天气晴空万里，一会儿这皇帝登坛，怎么可能出现笑？岂不是说这皇上不受上苍眷顾，需要换个人来当这大夏皇帝？哈哈哈哈哈！啊！皇帝，你在做什么？竟然敢对使者出手！蛮夷之人不懂礼数，朕亲自祭拜天神，他们却在下面如此聒噪，念在封禅大典的份上，朕不杀他们，已是皇恩浩荡。皇帝，今时不同往日，我南蛮匈奴与周边各国已纷纷崛起，兵强马壮。你大夏皇室与我们说话，应该学会客气一些。没错，今日我们来参加这封禅大典，并不是给你们大夏面子，而是想来看看你们这群大夏皇室还会闹出怎样的笑话。尔等蛮夷竟敢威胁陛下，是不要命了吗？哦，皇后。我听说你的父亲是大将军，正在前线督战。好巧，我的父王率领10万亲兵，正准备去会会他。你敢！陛下，不好了！南蛮部落聚众闹事，和当地官吏发生冲突。北方匈奴率10万大军平民寇关，是要发起战事。还有各地藩王正秣马厉兵，恐怕是要谋反呢。什么？各地告急？怎么会这样？这还用说吗？都是这个皇帝自不量力，非要来泰山封禅。本宫先前可是劝过皇帝，可惜呀，皇帝不听啊。陛下如此胡闹，还不如让太后继续垂帘听政，至少不会动摇国之根本呢。要不，由你摄政王为帝，如此一来，至少可以拉拢藩王中最有实力的魏王啊！糟糕，一旦封禅失败，必定会发生战事，届时不仅陛下失势，父亲身在边疆，也会凶多吉少。陛下，大典不能再继续了，若封禅失败的消息传出去，只会加速大夏的兴亡啊！皇后，你何以见得朕会封禅失败？陛下，都这个时候了，你清醒一点。你看看这天象，哪有一点祥瑞的样子？皇后，那是因为朕还未进入祭坛，待朕动身上苍，定会有所改变。怪只怪本宫身为一国之母，之前没有将陛下劝住。皇帝，你未有功绩擅自封禅，因山河动荡，民心不稳，导致异族入侵，这些都是你的罪过。罪过？尔等真是愚昧之极！一旦朕踏上这封禅台，天现异象，自然证明朕就是真龙化身。届时天下归心，四海臣服，当下一切危机也将片刻化解。可笑！事到如今，还在自欺欺人。秦洛，识相点的话，就把皇位交出来，交于本王和太后，继续为大夏续命。一群蝼蚁也敢觊觎皇权？尔等看好了，什么叫君权神授？
这大夏的国运由朕来肩负。遍天，不对，定是陛下引的天仙异象，得天人相助。什么？真的出现异象了？难道说陛下就是大夏下一位明君？封禅成功了，大夏有救了，有救了！不可能！你之前只是一个傀儡，怎么会？我明明晴空万里，转眼就电闪雷鸣。秦洛，你究竟使了什么花招？朕乃天命之子，来到泰山，上苍自然有所感应。难道陛下真的是拯救大夏的中兴之主？完了完了！我要禀告大王，大夏又要出一位雄才伟力的霸主了。糟了，皇帝真的是天命之子！不行，我得赶紧禀告父王，让他赶紧撤兵，否则我们整个匈奴都会遭受灭顶之灾，我们会不是草人的呀！不可能，这明明就是黑云密布天雷崩，分明就是大凶之兆，怎么可能是祥瑞？没错，一定是皇帝惹怒了上苍。现在上苍发出的警告，准备发动天罚了。不错，据史书记载，历代封禅成功的明君遇到的祥瑞，无一不是金光万丈、彩云夺目，哪曾见过这般恐怖的景象？夏国太后说的在理，否则就凭着废物皇帝，怎么可能惊动老天爷？虚惊一场，这下反倒是大夏要遭殃了。完了完了，上苍震怒，这可如何是好啊！哎呀，天罚降世，任由大夏生灵涂炭啊！皇帝，你若不想天上降下灾难，祸及大夏，现在除了要交出皇位，还要以死谢罪，否则天理难容。你，陛下，你快从封禅台上下来吧，本宫愿和陛下一同叩拜9天，祈求上苍饶赦。看到了吧，这天雷根本就没有平息的迹象，如今只有皇帝以死谢罪，才可以平息这场浩劫。没错，皇帝若是不自刎，便无法告慰天上诸神。若有人阻拦，便是在助纣为虐。太后，你休要在这危言耸听！危言耸听？那你如何解释这恐怖的天象？尔等愣着干什么？没把他给杀了就好。难道你们想让大夏亡国吗？现在谁先动手杀了皇帝，就是救了大夏，成为大夏的头号功臣，受朝廷封爵赏赐。本宫在此，我看谁敢动陛下分毫！陛下，你快逃，本宫替你拦住他们。本宫这条命就是为了大夏皇室而存在的。报！北境匈奴以联邦2座要塞设完铁骑，已兵临大将军城下。报！南蛮部众斩杀金州刺史，正劫掠西南百姓。什么？这大夏为王，莫非真要让陛下以身殉国，献祭于此？毕竟封禅之事乃是陛下一意孤行啊，祸不及百姓啊！来人，给皇帝送上宝剑，让他即刻自刎在泰山之巅。尔等众人真是又无知又搞笑，如此神迹，竟如此有养之诛。装腔作势，作为皇帝，不想着如何平息这大凶之兆，想着如何狡辩，这
简直是要危害大夏！陛下，收手吧，这样下去，大夏真要亡了。陛下，还请以江山社稷为重，身殉国，我要葬送大夏的国运呐！你们都说这是凶兆，不，这分明是祥瑞，证明朕是千古一帝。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了，朕就是天命之子。宿主签到成功，即刻获得大夏真龙契约，以正帝王之资。这真龙现世，真龙现世！这是绝世罕见的祥瑞，大夏要兴，大夏要兴啊！陛下，神龙化身，陛下定是天命之子。居然真的是神龙！大夏的神兽显灵了！大夏竟然又出了一位天可汗！我不能与他为敌，父王必须马上撤兵。不应该，不应该！你只是一个傀儡皇帝，怎么可能？这便是大夏的天威，尔等可看明白了。神龙化身，前无古人，恐怕也是后无来者。陛下定能振兴大夏，救万民于水火，征讨四方，平定蛮夷，成为下一个天可汗。陛下万岁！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现在尔等小国还敢质疑，朕是千古一帝！拜见大夏天可汗！拜见大夏天可汗！四方蛮夷果然都是为威而不坏的。如今他们见到陛下真人降世，边疆附近定然也是轻松化解。既然如此，匈奴和南蛮造反一事，该当如何？我这就回去告诉父王单于，让他赶紧退兵，并且从草原上上贡牛羊千头，以此谢罪，并且每年称臣纳贡，上交黄金100两，只求两国重新交好。我南蛮愿献上100张寿皮和1000枚珠宝，并保证不再侵扰百姓，只求皇帝原谅。不够。那方才你们所说的，朕要100倍之资，其他诸国亦是如此，否则朕便御驾亲征，让尔等看看什么叫大夏天威。怎么，不愿意啊？不敢，不敢，等回去便和大王商量。只是此事事关重大，我等也不能擅自允诺呀。那还愣着干什么？滚回去通报吧！是。陛下今日引真龙契约降世，日后必声名远扬，受万民传颂。如今镇住那帮蛮夷，皇后父亲镇守北境的苏大将军一刻转危为安。恭喜陛下！陛下，虽然蛮夷们亲眼目睹的大夏天威，可要求进贡物资数额实在太过庞大。本宫担心，若是蛮夷们无法按时进贡，恐怕会再次联合造反呢。朕要的就是各族蛮夷造反。什么？若是他们认怂的话，以后朕如何马踏诸国一统天下？没想到陛下的志向竟如此高远。不过，欲要攘外，必先安内。太后、摄政王，你二人方才怂恿群臣妖言惑众，想要诛杀朕，此乃死罪。你二人可知罪？死罪！
本宫刚刚不过是为了大夏的安危着想，何罪之有？皇帝要是敢动太后，魏王不会放过你的。陛下，现在不能对太后下手，大夏兵权大多都掌握在太后三弟武威王手中。若武威王在其中造反，朝廷恐怕很难与之对抗，反而会造成山河动荡、生灵涂炭啊！陛下，太后也是，她降下臣法一时成疾，还请陛下明鉴。是啊，陛下，如今封禅大典顺利结束，这事就算了吧。算了吧，陛下。先起来吧。谢陛下。原来太后这么有恃无恐，是因为武威王在齐州拥兵自重，公然与朝廷作对。皇帝，话可不能乱说。武威王执掌兵权，不过是为国分忧罢。那朕现在就让武威王交出兵权，将兵权还于大夏朝廷。想要兵权，那你亲自去武威王王府取啊！就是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胆量。交出兵权，做梦！这可是本宫最重要的一张地牌。若你真敢前往齐州，本宫定将你有去无回。陛下，万不可去齐州，这无异于是在羊入虎口，任人宰割。陛下，以微臣之见，拿回兵权，需从长计议啊！陛下，武威王掌兵已久，不会轻易放权，齐州去不得呀！去不得呀！恭喜宿主完成泰山封禅，开启下一个签到任务。任务：前往齐州武威王魏康的府邸，奖励获取10万大雪龙旗，天下精锐。普天之下莫非王土，朕有何去不得？明日朕将前往齐州，亲临武威王王府，令魏康交出兵权。好，一言九鼎。皇帝，本宫召集各地藩王齐聚武威王王府，为你接风洗尘。你不是想要兵权吗？那不如把其他藩王的也一并收了，一劳永逸。陛下，哼，那便有劳太后。届时看朕如何在武威王府的宴席上杯酒释兵权。皇帝，本宫在武威王府等你。陛下，这定是太后的圈套。齐州乃是太后一党的大本营，而且武威王在齐州经营许久，定不会将兵权交于您啊。好了，朕自有决断。陛下，太后，今日封禅大典的消息一旦传出来，不足1个月，这皇帝的位置就坐稳了。到时候再交出兵权，那岂不是……蠢话！你当真以为本宫要把兵权交给秦洛不成？那废物无功无德，却能一拍一响封禅成功，说明他未来的功绩远远高于先帝。不过这些仅只能证明他有些潜力，在他羽翼未丰之时，必须将他扼杀于摇篮之中。太后的意思是，兵权不过是诱饵。本宫真正的目的是要关门打狗，给秦洛摆一桌鸿门宴，彻底放手一搏。原来如此啊！他若是来，便是自寻死路，将他杀了取而代之；他若是不来，无兵无权，依旧要受限于本，还要遭天下人耻笑，继续做他的傀儡。这一招以退为进，太后实在是高啊！秦洛，这次本宫定让你走投无路。皇后，这天这么晚了，你怎么还不休息啊？陛下，这武威王野心勃勃，在齐州足足坐拥20万大军，再加上太后招来的各地藩王，各自都心怀鬼胎，陛下此去怕是凶多吉少啊！朕知道。既然陛下知道，为何还要执意前去？上一世皇帝是个懦弱无能的傀儡，皇后又是先帝之婚，所以2人并无真情实感。皇后甚至有些瞧不起朕，从未与朕同榻而眠。但这一世，朕的所作所为也令皇后慢慢改观，心生爱意。此刻她还在为朕担忧，就是最好的证明。
倘若朕还是无动于衷，坐拥美人而不知宠幸，实在是不解风情。明知不可为而为之，方显帝王之姿。为大夏，为天下，朕愿孤胆一试。从一介傀儡到掌控大权，朕步步艰辛，如履薄冰，也知道下一步就是九死一生。可若真是赴死，朕唯有一个遗憾，只不过是未能与皇后同床共寝，怀抱入抱。陛下，皇后若是不愿意，大可以回去，朕不会勉强于你。别让我一个牵挂，竟然只是本宫。臣妾是陛下的皇后，服侍陛下，自然是心甘情愿。哎，听说了吗？大夏皇帝竟然敢来齐州！看来前不久泰山封禅的真龙将士一定是谣传，像这种蠢货，怎么可能是千古一帝？就是。太后娘娘和摄政王驾到！参见太后。都起来吧。谢太后。太后，武威王，事情都准备的如何了？太后放心，都已准备妥当，只待那皇帝一来，便给他来一个梦中作美。好，王府的这顿酒宴，既是皇帝的鸿门宴，也是本王与尔等的庆功宴。王爷，陛下快到了。好，本王这就来了就来了。王爷在忙着招待宾客，让皇帝自己稍等一下。是。对这皇帝，就有先辱后杀，才能解本宫的心头之恨。这武威王竟然也不派人出来迎接陛下！哼，不知礼数！微臣先去通告。等等，来者何人？登门的拜帖呢？要什么拜帖？尔等看好了，这是陛下，大夏的皇帝。好，这就是陛下。山高皇帝远，小人难免不认得。先站在这等着，我这边进去通报武威王。什么？没想到这皇上刚来齐州就吃了闭门羹，看来今日宴会定没有什么好果子吃了。这毕竟是齐州，武威王才是头皇帝，是虎啊，他得趴着；是龙啊，他就得给他盘着。哎，怪只怪啊，这皇帝不在京城好好待着，非要来这齐州之地犯险。正所谓啊，不知好歹。荒唐！陛下驾临，哪有站在门外等候的道理？给我站住！好啊，区区一员偏将，竟敢如此无礼，就连陛下和本宫也不放在眼里了吗？你们武威王府的人，真是好大的威风！本将军乃是武威王帐下第一大将，久经沙场，只知道遵守军令，还望皇后和陛下理解规矩。不忘今来只有臣子等候皇帝的召见，从未有过皇帝等候臣子召见的道理，这便是规矩。站住！即便你是陛下，擅闯王府，忤逆武威王，一样灭火下场。那你知道忤逆天子又是什么样的后果？给我拦下！
陛下。你朕下场便是天子一怒，伏尸100万。恭喜宿主武威王府邸签到成功，获得奖励10万大雪龙旗，征战天下，所向披靡。这陛下莫不是疯了？竟敢在王府杀了武威王手下第一大将！可不是嘛，武威王也能放过他？是。陛下，小不忍则乱大谋，你如此胡来的话，恐怕会加剧和武威王的矛盾啊！一条看门狗都敢跟朕嘤嘤狂吠，若不给他们点颜色瞧瞧，朕天威何在？哼！平西王、晋东王驾到！没想到平西王和晋东王同时到来，真是令王府蓬荜生辉啊！皇上的封神大典可以不去，但是魏王你的酒宴，本王一定要来啊！没错，我等还备了一些莫西的奇珍异宝作为登门礼，还请武威王笑纳，把礼物献上。二位王爷有心，本王真是不知该如何答谢。武威王，你不用客气，今日以后你只要能记住我二人，那就足够了。没错，我二人麾下共计10万兵马，都陈兵在齐州城外，随时可供武威王调遣。好，我等藩王联手，何愁大事不成？恭喜三弟，真是如鱼得水。这下对付那个皇帝，便可手刀前来。现在我们为刀俎，他为鱼肉，那废物皇帝还苦苦等在门外，浑然不知，真是可笑。王爷，不好了！何事如此慌慌张张？在本王的府邸，能有什么不好？陛下闯进来了！你说什么？啊！李元亨是干什么之的？他说李元亨已经被朕原地格杀。我没听错，皇帝竟然把武威王手下第一大将给杀了！这武威王如何能忍？好啊，皇帝自寻死路，激化自己和藩王们的关系，简直是愚蠢。爹，你好大的胆子，在本王的府里，连本王的人都敢杀！不过是王府的看门口，有眼无珠，连朕都不认识，态度还那么嚣张，朕如何杀呀？而你，威王出言不逊，更是触怒天威，现在立即给朕磕头认错！陛下，你别再说了。皇帝，你还真是不知死。今日你休想活着离开我武威王府！魏康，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本王在齐州厉兵秣马，为的就是有朝一日登上龙椅宝座。没想到啊，你还真可笑，自己把人头送上门。那本王今日只好笑纳。魏康，你难道只想弑君？弑君又如何？今日皇帝休想活着从我的武威王府出去！朕乃一国之君，魏康，你竟敢犯上作乱，你是要与天下人为敌吗？天下，杀了你，天下就是本王的了。魏康，我们大夏的3万禁军精锐就驻扎在城外，随时待命。我劝你不要在陛下面前放肆。3万，区区3万屁都不算。本王可是有20多万精锐驻扎在齐州境，只为你一声令下，立刻杀入，让我们人头落地。
我当皇帝赶来是有什么手段？原来只是装腔作势罢了啊！看来天下即将大乱，只等武威王动手之后，我等便可乘势而起，割据一方。不过是区区20万大军，只要朕想，朕就可以让他们给你陪葬。哼，口出狂言！你们现在已然是梦中之变，是代表脱光皇帝身边禁军，再将你们人头落地。哎，杀鸡焉用牛刀？平西和晋东2位王爷不是想向武威王表表诚意吗？现在正是时候。太后所言极是啊！那既然如此，本王就要写上投名状，展现诚意了。没错，先让本王和平西王的部众剿灭城外的京城禁军，拿下这头等功。好，那就有了2位王爷助武威王一臂之力。是。信号已发出，本王的10万大军必定会轻松围剿皇帝那3万毫无防备的禁军。不消片刻，定有捷报传来。皇帝，看到吗？他的死期到了。陛下，魏康等人势大，还是让统领们护着您杀回京城吧。想逃？真是痴人说梦！谁说朕要逃？今天朕要让在场的各位藩王都知道，尔等所仰仗的军队，在朕眼中不过是一群蝼蚁，弹指可灭。死到临头了，还要吓唬人？秦洛，这个时候了，还在自视甚高，怪不得你会沦落到这般困境。皇后，你现在离开秦洛，乖乖的到本王身边跪下，好好的服侍本王，本王还能留你一条活命。无耻！太后，摄政王，你们2人果然与藩王狼狈为奸，一丘之貉。只有不识时务之人才会站在你这个傀儡皇帝这边。你看，在场的还有这么多藩王，谁敢出来替皇帝说话？好啊！诸位藩王领着大夏的俸禄，却不做庄君之事，简直可耻！若不是陛下没有兵权，定将你们严惩不贷。既然皇帝无兵无权，当初就不应该犯蠢来到齐州。可怜呐，这3万禁军全都悉数歼灭了。再解决了这3万军，便是武威王挥师进京之时。不可了，王爷！哟，这么快就完成了！看来皇帝的军队真是不堪一击呀！王爷，我们的10万大军都歼灭，一个没留啊！什么？王爷，我们的10万大军早都歼灭，一个没留啊！你说什么？本王的大军没了！是啊，王爷，这突然出现一支部队，勇猛无比，不到半个时辰，我们的大军全军歼灭了。胡说八道！10万大军是我和东晋王手下的精锐，怎么会这么快被杀光？这千真万确啊，王爷！这个没用的东西，给我滚！平西王，你把2人的手下都是些什么乌合之众，竟如此不堪一击！朕说了，尔等所仰仗的军队，在朕眼里不过是一群蝼蚁，触手可灭。即使再来再多的兵马，朕也会将他们诛杀殆尽。魏王，这中间恐怕是有什么误会啊！魏王，一定是军情有误，是秦洛用的疑兵计，用来搅乱我们的军心呐！用计？没想到陛下如此深藏不露。原来是在用计策拖延时间，这皇帝也算有些本事啊！用计又如何？在武威王强悍的实力面前，只不过是跳梁小丑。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计谋！既然尔等无用，
那就只好让武威王亲自出马了。来人，在，传令。是。陛下，武威王大军马上就要到了，您再不走就来不及了。想逃？现在插翅难逃。本王已经传令出去，即刻封闭所有妨碍，通知20万大军齐聚齐州，杀光你傀儡皇帝的所有兵马。本王要将你五马分尸，将首级悬吊在我齐州城头。魏康公然造反，论律当株连9族。太后摄政王二人不仅与武威王是兄姐，还合谋参与，理当连坐。你这废物皇帝，死到临头不自知，还在这里耍威风。等大军杀到，就算你哭着求饶，本王和太后也不会饶过你。陛下，事到如今，吓唬是没有用了，还是先想想如何脱身吧。朕此番来齐州，为的就是让大夏消除藩王的内部威胁。而消除藩王的内部威胁，自然是需要从实力最强的武威王下手，才好起到杀鸡儆猴的效果。如今正合朕的心意。除了我，皇帝小孩，你还真是大言不惭啊！本王20万精锐大军，养兵千日，只是为这一天，你还想除了我？皇帝小孩，你也太狂妄了！朕如何除掉平西王和晋东王的10万大军，就如何除掉你的20万大军。笑话！别以为只有点下三乱的小伎俩和计谋，就可以唬住本王。夜郎自大，不知死活。王爷，不好了！我们陛下。陛下，臣不辱使命，将武威王在齐州的20万大军悉数歼灭。你说什么？你说什么？这人头是本王的部将，本王的20万大军，20万大军全灭了。是。陛下果然留有后手，将武威王的军队全给灭了。魏康，你还有何话可说？你不是说他就是一个傀儡皇帝吗？你不是说他整天无兵无权吗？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武威王魏康、平西王李统、晋东王李丰3人拥兵自重，以下犯上，公然谋反，给朕立刻拿下，押回京城，择日问斩。是。尔等藩王眼见魏康造反，却毫无秦王救驾之心，又该当何罪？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武威王师大，我等实在是不敢与他为敌呀！对，没错没错，好在陛下权威浩荡，手下有锐，所向披靡，剿灭叛军，这才将我等带有陛下的心踏实了下来。尔等藩王真是恬不知耻，方才置身事外，现在又开始担忧陛下，你们一个个真是隔岸观望，心怀鬼胎，另有所图。皇后您的言重啊，我等绝无二心。是啊，并非我等不愿出兵，实在是有心无力呀。既然如此，那说明在场的诸位都是心忠于大夏，是与不是？没错。对。好，那从今日起，朕便收回尔等藩王的所有兵权，以及各州郡的军队，以后统一归朝廷管辖。怎么？不愿意啊？难道是想和武威王一般拥兵自重，与朕为敌？臣不敢，臣愿意，一切听陛下的，一切皆由陛下做主。你们太后，摄政王，你2人又该当何罪啊？太后，摄政王，
你二人又该当何罪啊？皇帝，你莫非认为自己赢定了？哦，太后又有什么计划？说出来让朕试一试啊！等一下，你就知道。太后，魏王的兵全被皇帝给灭了，现在众藩王也被夺去了兵权，我们已经无计可施了呀！要不我们服个软 Useless! Do you think I don't have a backup plan? Does your Majesty do a backup plan？ 这两个小丑以为朕听不懂英语。We have to rip them all out, root and stem. I invented King of the Wu Wei into rebellion, and I take a message to the King of the West Desert. By now, the West Desert army will arrive in the Qizhou Zone. West Desert Army, we shall be saved. The vineyard of the Western Desert Army is a Macedonian flax. Also, there are 300,000 of them. More importantly, they are said to be invincible and unbeatable. The best of the best. Of course, the stupid emperor is still unwell in this, and they will like lamps in the salute. 太后，你和摄政王又在密谋什么？还不快认罪伏法！密谋又如何？你们听不懂我们国家的语言，只能干等着着急。I have arranged my men, part them to the city gate, waiting for the king of the West Desert army. When they arrive, we open the gate, welcome them, and then they will take them down. Brilliant. The wolf has a winning game in the shepherd's corner. Your Majesty have got a good hand. 原来如此，趁朕平定藩王内乱之际引狼入室，如此歹毒的计划，不愧是太后。The damn prepared emperor can only be pleased with himself by now. I will defend its empress as my own as soon as he is killed. 恭喜宿主，五位王府迁岛成功，开启下一项迁岛任务。迁岛地点齐州城城门，迁岛奖励直接开采出齐州城地下大批石油。石油，这迁岛任务来的正是时候。行了，先下去吧。是。What's the Emperor doing? He didn't find out our plot, did he? How can he find out? He doesn't understand our language with Western side. 陛下，这太后如此胸有成竹，怕是在密谋什么？陛下，要不想让微臣审讯他们一番，逼他们说出密谋的内容？不用。太后和摄政王密谋勾结外敌，意图引莫西大军攻入齐州，屠杀百姓，夺取朕的性命。他怎么会懂我们的语言？慌什么？他不过是瞎猜的，想看看我们反应罢了。不好意思啊，太后，我确实能听懂你们的语言。我不仅听得懂，我还说得来。胡说八道！大夏人去莫西待上好几年都学不会，你身居内宫，怎么可能学得会莫西语 ？English is too much tough to us. We can definitely speak. 你真的会莫西语 ？Surprise, motherfucker！ 将莫西大军杀入中原，太后此举可是卖国呀！是啊，王妃陛下博学多才，有个外邦语言，是不何等伟意呀！若大夏国灭，不仅黎民百姓遭殃，我们大夏人都要沦为奴隶呀！陛下竟能听懂外邦语言，是何时学会的？怎么，皇后也想学？等回去和朕彻夜长谈，朕亲自教你。讨厌，一点儿不正经。皇帝，你知道了本宫的计谋又能怎样？我们莫西的先锋大军即将压境，已经无力回天了。不过是区区莫西国的先锋部队，朕又有何惧之啊？要不说你不知呢，皇帝这次来的先锋军可是墨西哥的马其顿方阵。什么？马其顿方阵？
马其顿方阵，传说中横扫中东大陆50国的无敌部队呀！是啊，那是莫西大王从未败绩的一支天兵啊！传闻他们军阵严密，战术素养极高，并且都是身披重甲，无懈可击呀！陛下，西州城外来了一支莫西大军，就快兵临城下了。怎么，皇帝刚才不是很嚣张吗？20万马其顿方阵的精锐来袭，兵临城下，我看你这次用什么抵抗？陛下，大雪龙驹歼灭武威王、平信王、晋东王的部队后，正在打扫战场。就算现在即刻前来齐州，恐怕也是远水救不了近火呀！陛下。对呀，陛下，现在形势不妙，得赶紧走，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怎么想逃啊？你身为一国之君，落荒而逃，简直可笑！皇帝，看到吧，这就是本宫给你留的后手。逃跑，朕的字典里就没有逃跑二字。陛下，你不要中了微臣的激将法。朕乃大夏千古一帝，理当天子守国门，君王死社稷。待会儿朕就亲自去城门，让尔等看看朕是如何不费一兵一卒拿下对方20万禁军。什么？陛下，你疯了！陛下在说什么？还要独自一人灭掉莫西20万精锐？这简直是无稽之谈！那可是天下无敌的马其顿方阵啊！不知死活！本宫倒也想和众人一起看看你是怎么惨死在莫西的铁蹄之下的。还不费一兵一卒，你当你是神仙呢？以一敌万，虽1000万人，吾往矣。哼！陛下。陛下，快看！这军阵，这装备，真的是马其顿方阵！完了完了完了！西周行军的数量根本就抵御不了这样一支精锐之师啊！皇帝，你现在明白自己的处境了吧？皇帝，你看到吗？如今你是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你逃不掉了！聒噪！你们2人给朕看清楚，朕是如何将你们引以为傲的马其顿方阵显赫间灰飞烟灭的！陛下，你真要只身拦住这支莫西的先锋大军吗？君无戏言。皇后，你就准备看好戏吧。慕容北在。我看这皇帝是准备逃了吧？没错，皇帝一定是心知自己无法抵抗，所以留你们在这送死，拖延时间。你好大的胆子，敢对本宫动手！闭上你的臭嘴！大敌当前，本宫随时可替陛下做主，将你这祸乱军心的一帮人斩首祭旗。你们快看！哎，是陛下，陛下真的去了城门了。恭喜宿主签到成功，获得奖励：齐州城地下全部石油，取之不尽，用之不竭。果然和太后说的一样，我大军一到，齐州的城门便会大开。弟兄们，准备跟老子杀进去，喝酒吃肉，睡遍齐州的姑娘。莫西人，算你识相的，赶紧滚回去告诉我的莫西大王，向朕俯首称臣，投降大夏。这是大夏的皇帝。陛下身为一国之君，竟然身先士卒，亲自御敌，实在是太冒险了。天子守国门，此等气魄，实在是令人动容啊！既然如此啊，我等又岂能苟活？今日必随陛下与莫西先锋军决一死战！必死人！哼，有勇无谋吧？在绝对的实力面前，勇气就是个笑话。查将军，莫要跟他废话，杀入齐州，大夏就是我们的了。太后，哈哈哈！好，既然大夏的皇帝自己送死，那我就拿你的人头来下酒。弟兄们，杀！自寻死路。他们要走，快！
这是什么？难道你们想用这些滑溜溜的东西来对付马其顿方阵不成？皇帝，该不会是想让莫西的士兵将你打滑，然后撤退？这个笑死人了！放下！我就说吧，这些东西毫无作用。皇帝，你简直就是跳梁小丑！雕虫小技，拦不住我莫西铁蹄！弟兄们，看我这些臭水黑泥，生擒大夏皇帝！愚昧无知，朕让你看看什么叫科学的力量！啊！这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怎么回事？这是怎么回事？这是火箭，没想到这黑水能燃烧。陛下真是见多识广，不知多谋啊！别自乱阵脚，就要溃不成军了！火攻不过是自作聪明的小伎俩罢了，多得了一时，还是拦不住我们莫西大军。就是，等先锋大军镇定下来，到时候拿水熄灭火焰，兽药攻破奇招。哼，此火乃神火，是上天赐给朕除灭之火，用水可是浇不灭的。神火，你怎么不说自己是神仙转世？吓唬谁呢？等着吧，用不了多久，秦方阵会重振旗鼓的。给我停下来！停下来！大夏的皇帝，我要砍了你的头头！快去后阳打水！快去后阳打水，扑灭这大火！快快快！我就说了吧，皇帝根本拦不住我们莫西大军，不过是在垂死挣扎罢了。快点，给我用水浇灭这些大火！我要杀进去砍了这个狗皇帝！快跑！兄弟们！狗皇帝，老子不会放过你的！撤！不可能，不可能！这怎么会这样？这太不可思议了！陛下不仅机智过人，还有上苍送神火相助。大夏有如此雄才伟略的君王，真是天佑我大夏，天佑我大夏呀！太好了，马其顿方阵全都让陛下给灭了。不！莫西的先锋大队，莫西的先锋大队，全部都要被烧光了。水和油交汇，让石油接触空气的面积更大，火势只会更旺。恭喜宿主完成齐州城门签到，即刻开启下一项签到任务。签到地点：莫西大漠中心。签到奖励：不入虎穴，焉得虎子？西头，你还真是会玩啊！陛下，陛下，不好了，太后不见了！微臣在城墙下方发现一条密道，一定是太后为提前逃跑做好的准备啊！陛下，
有士兵看见莫西残兵护着太后向莫西方向逃窜。什么？太后往莫西逃了？皇帝，你挡得住莫西一次大军，挡得住2次、3次吗？大夏被动挨打，迟早有一天会脱掉的。魏琛，你现在不过是陛下的阶下囚，如此嚣张，你是嫌自己的命不够长吗？阶下囚？如今太后已经逃了出去，她随时都会卷土重来。太后特别熟知中原的情况，再加上莫西粮草充足，推翻大夏那是迟早的事情。本王乃太后的亲弟弟，谁敢对本王不利，等到莫西大军入侵，本王要大夏的子民都给本王陪葬。陛下，莫西王庭远居漠北深处，极少有下人知晓，敌暗我明，十分不利啊。是啊，陛下，不如先将摄政王送回去，再献上一些钱财，也好缓和我们和墨西国的关系啊。既然太后会卷土重来，那朕便乘胜追击，杀他个措手不及。陛下是要？朕要御驾亲征，直捣莫西，推翻太后老巢。公主，大夏皇帝不会一路追来莫西吧？就凭他，就算追来莫西，也只会两眼一黑，摸不着豆腐。就算借他10个胆子，也不敢来。如此，待公主回到莫西，将大夏的情报告诉莫西大王，届时我莫西的铁蹄将重新踏足中原，摧毁大夏。这个废物皇帝，只能等死。走。御驾亲征，皇帝，你真是滑天下之大稽！你对莫西的情况了解，谈何出征？陛下，远征莫西万万不可。一来，莫西身居大陆内地，昼夜温差极大，对御寒物资要求极高；二来，沙漠广袤，物资补给线时间太长，士兵们容易上顿不接下顿呢。皇后娘娘所言极是，两者相加，极易让军队战斗力下降啊！是啊，陛下，远征需要大量的物资，我大夏本就国力疲软，若待劳民伤财，可谓是雪上加霜啊！还请陛下三思。你们说的这些，朕自然都知道。是新歌。陛下，是太后传来的书信，说了什么？太后在信中威胁，要陛下放了摄政王，说等他回去后，将调集莫西大军，杀回中原。皇帝，你听到了？还不快放了本王！皇帝听到了吗？赶紧乖乖的放了本王！朕还要让你做朕大军征讨莫西的带路人，想让本王带路，皇帝痴心妄想！哦，不愿意啊。慕容统领，臣在。杖行伺候，一直打到他愿意带路为止。是。来人！放开本王！放开本王！慕容统领方才念的书信，尔等都听到了。太后贼心不死，一心谋划率领莫西大军附近侵吞我大夏财产，朕岂能坐以待毙？故征讨一事，朕心意已决，尔等回去整理兵马，随朕出征。臣等遵旨。别打了，别打了！我找，本王带你们去莫西。废物皇帝远征莫西，真是找死！本王这就诱骗你们的军队深入沙漠腹地，届时分征东南西北，粮草辎重又跟不上补给，等太后的大军杀到，就将你们轻松灭之。陛下，魏神带的路有问题。现在咱们远离城镇，深入大漠，就算是边塞老兵
也两眼一黑，摸不准方向。无妨，朕知道怎么辨别方位，也知道莫西的情况。啊，陛下，你从未离开过京城，怎么能够在大漠中辨别方向？更别提熟知莫西了。怎么，你是觉得朕在骗你啊？臣不敢。陛下，我父亲只是担心粮草和辎重的问题。一旦士兵进了这沙漠腹地，若是粮草和辎重跟不上的话，士兵们一定会饥寒交加，丧失战力啊！是呀，陛下，我军仓促出发，粮草不足，也没有厚实的衣物。这几天已经有很多士兵被冻得怨声载道。二位不要担忧，苏将军，你只管传令下去，按照朕所说的方向前进即可。是。魏琛，快到了吧？快到了，快到了。秦洛，你就这么急着投胎找死是吧？本王就满足你。现在你已经到了你的葬身之所大漠中心了。看来莫西的斥候已经发现我们了。现在只要等太后做好准备，以逸待劳，发起突击，就能全歼大夏兵马。下雪了！下雪了！天要亡我！太好了，下雪了，真是天助我也！恭喜宿主迁岛成功。什么？大夏皇帝率10万大雪龙骑御驾亲征进入大漠中心？亲人们去！大夏皇帝是白痴不成？不，我猜一定是魏琛带他们来。什么？要是让大夏皇帝清楚了大漠的路线和地形，那么莫西军无险可守，这无利于将我们彻底暴露在大夏军队面前。不，按照这个行进路线，定是魏琛引诱他们。公主的意思是，魏琛利用大夏对我们大漠一无所知，在迷惑大夏的军心，再利用我们大漠昼夜的温差，来削弱大夏的军事力量。没错，想必大夏现在的军队必使人心一触即溃。大夏皇帝有勇无谋，又好大喜功，真是春上加蠢。是啊，我们漠西地貌广阔，他们身处中心，无衣无粮，又赶上大雪的季节，想生还几乎不可能。大王，事不宜迟，我们即刻出发。不出2、3日的功夫，我们就可以遇上大夏军队，趁他们饥寒交迫、毫无斗志，便可轻松灭之。只要杀了大夏，入主中原指日可待。好，好啊！小王谷，你带领先锋兵马，即刻发兵，本王亲率大军随后就到。是。皇帝亲征漠西，本宫要你有来无回。陛下，将军，附近发现的莫西斥候越来越多，甚至还有几股骑兵正在我们周围游荡。知道了，下去。是。陛下，现在我军粮草所剩无几，而且夜晚大风，气温骤降，已经有士兵怨声载道，抱怨没有御寒的衣物啊。这个朕知道。陛下前段时间说可以解决粮草和衣物的问题，但是现在火烧眉毛，如果不行的话，还是先行撤军吧。不必，10万人的衣物朕已准备好，至于食物，哪怕再撑个10年也没有问题。10万人的衣物，你能备好？还有10年的粮食，秦洛，夸什么海口呢？魏琛，没想到你现在人模狗样的，还不忘嘤嘤废物。秦洛，你以为本王是真的要给你带路？本王是要给你们去送死的！
们现在已经身处大漠的深处，叫贴天不应，叫贴地不灵，根本就出不去。再过几日，你们不是被饿死，就是被冻死。狗东西，竟敢陷害陛下！哈哈哈！岂止是陷害他，你们还有外面的10万大军，全部都要给他送葬。陛下，臣早就说过，这个狗东西包藏祸心，不能信他。完了，现在大军缺衣少粮，若太后率军杀到，就是十死无生了呀！而且慌什么呀？秦洛，你还在强装镇定是吧？你们已经没了粮草，也没有御寒的衣物，你们根本就没有征服莫西的资本。陛下，陛下，陛下，您安排的10万件羽绒服和压缩干粮已经全部发下去了。羽绒服、压缩干粮，这都是什么？仙道任务开启，仙道地点：莫西大漠中心。仙道奖励：一座现代流水线工厂，生产取之不尽的压缩干粮与羽绒服。不入虎穴焉得虎子穴，系统，你还真会玩。苏将军，这便是朕准备的辎重和粮草。就这，如此轻薄的衣服，它如何能够御寒？还有这个不知所谓的铁疙瘩，一看就不能吃。你竟然说它是粮草，秦洛，你简直是在自欺欺人！陛下，这衣物还没有本宫身上的衣物厚，摸起来又毫无实感，这当真能行吗？有没有用，一试便知。哼！当真还挺暖和的。什么？啊，还有这个罐头。牛肉。真的是牛肉啊！这比御膳房做的鸭腰还要合口。好吃，真好吃啊！好吃。不相信，我不相信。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魏晨，朕的这些东西打下莫西，你说朕够不够资本？不对，就算你有了这些辎重，你不知道莫西的地形和现在的方位，又有何用？你们迷失在沙漠里，就像无头苍蝇一样，只能被动挨打。魏深所言不错，如果无路可走，哪怕是10万大军，那也是粗上之肉，任人宰割呀！陛下，父亲，要不召集全军向一个方向突围，先把陛下送走吧。皇后、将军，你们在慌什么呀？朕不是说过，朕熟知莫西的情况吗？陛下知道。哼，他懂个屁！他要是知道莫西的地形，还需要本王带路。他现在只不过是在自欺欺人，想稳定军心罢了。魏晨，你当真以为朕出征前不知道你包藏祸心？朕不过是将计就计，借你引蛇出洞，让太后出现，然后再派兵绞杀，一举歼灭。落，少在哪
枪做事。莫西身处内，沙漠无涛，宇宙河流错落复杂，连本王都不敢说是熟知。你一个9具身骨傀儡皇帝，哼，如何偷偷安排伏兵呢？不信吗？来人，上纸笔。陛下这是绘制地图？哼，就凭你，呸！你要是会画这个地图，简直就是天方夜谭。哎呦，我的陛下呀！您9居京城怎么可能凭空画出莫西的地形地貌呢？这不胡闹吗？这是啊，陛下，没必要浪费时间和魏琛怄气，还是先想想如何逃离大漠吧。慕容统领，拿给他们看看。这不可能！这不可能！陛下所绘地图细致考究，详略得当。陛下，这是万中无一的珍品呐！你看，这个绿洲的位置、河流的数量、沙漠的大小，这些细节合情合理，合情合理呀！这地图甚至包含了大夏以外的世界各地和从未见过的国家，陛下是如何知晓的？定是上次泰山封禅之后，上苍显灵，将神明之志赐予了陛下。陛下圣明，天佑大夏呀！陛下圣灵，天佑大夏！陛下圣灵，天佑大夏！都起来吧。魏琛，你还有什么可说的？这不可能！假的，地图是假的，地图一定是他乱画的。你一个从未离京的傀儡皇帝，如何9居深宫却知晓天下大事呢？真的假的？你派人过去就能知晓。来人，把这份地图给咱们的太后送过去。是。报！陛下，远处有大批莫西兵马来袭，应该是莫西的先锋大军。来得正好。4大统领听令，参战！即刻派出伏兵，与朕围歼莫西先锋铁骑大军，然后一鼓作气杀向莫西王室，直捣黄龙。是。太后，咱们俩的事儿该做个了断了。大王，算算时间，茶碗谷的先锋军队应该就要快传来捷报了。不好了，大王、公主，我们中了埋伏，先锋大军全军覆没，一个没。什么？这怎么可能？大夏军队这几日应该饥寒交迫，斗志全无才对。别提了，公主，大夏的一些士兵穿着我们从未见过的棉衣，个个生龙活虎，斗志昂昂，我们一触即溃呀！好你个气，真是卑鄙，竟会用些偷袭埋伏的手段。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大王放心，虽然咱们暂时准备好物资，但是大夏人已经完全不清楚我们莫西的地形和线路，对，构不成影响。没错，大王，再给我一支兵马，重整旗鼓，我要亲自看了大夏皇帝狗头。哦，大王，大夏皇帝送来的书信，说是要交给公主。这肯定是秦洛传来的投降书信。投降！大夏这个皇帝害我损失惨重，好扒他一层皮，绝不能轻易放走他。不好，不好！大王，我们快跑！别震慑！
太后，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是本宫输了。向朕拜服。秦洛，我可是太后。跪下，向朕拜服。父皇万岁！吾皇万岁！万岁！万岁！朕斩宦官，镇朝堂，稳内政，削藩王，扫蛮夷，扩疆土，平天下，御驾亲征，亲力亲为，奠定大夏不世基业。陛下千古一帝，必将名垂青史，受后人世代传颂。陛下千古一帝，必将名垂千史，受后人世代传颂。朕还有远大的目标，回京师后要和皇后秉烛夜考。陛下已经完成历代宪帝宏愿，还有什么目标？那当然是征服世界，做球王。